欢迎大家观赏这期的中美开战，中国的歼20对阵美国的 S-35 垂直隐身战斗机，全世界第五代的隐形战斗机在中国的东海发生擦枪走火，这是全世界第二起隐形战斗机开战。自此之中，俄罗斯的苏-57也曾经与美国的 F-35 在叙利亚上空曾经交手过，这是全世界第二起第五代隐形战斗机发生擦枪走火，发生在近日中国的东海部分。中国的歼20正在执行空中预警部分，其伴随的飞机是中国最新款的500空中预警飞机。现在我们谈谈歼20与 F-35 战斗机两个的不同。首先，歼20是采用两个发动机，而 F-35 呢是采用一个发动机，区别就是单发与双发之间。而且中国的歼20隐形战斗机它的最高时速是2600公里，相比之下美国的 F-35 隐形战斗机它的最高时速是1800到900公里。所以美国的 F-35 隐形战斗机曾经有一个绰号叫肥电，就是它飞得并不快，一旦被中国的歼20飞机盯上，它就无法逃跑了。去年美国的军方曾经发言要让中国的空军感到害怕在空中动，而中国的空军副司令黄伟曾经发言说让我们的战机在云端中相见，而我们想也想没到这场全世界第五代隐形战斗机这么快就在中国的东海发生了。由于 F-35 与俄罗斯的苏-57在叙利亚上空的空中隐形战斗机交战没有得到双方官方的证实，所以这场中国的歼20与美国的 F-35 是正式成为全世界官方承认的全世界第五代隐形战斗机真正交战的事迹。美国的太平洋司令威尔斯巴赫在近日接受采访的时候曾经发言，中美的第五代隐形战斗机在近日曾经发生超过一次的近距离的接触与擦枪走火，不过他没有透露出美国的 F-35 与中国的歼20具体发生擦枪走火的时间。巴赫说，这次我们发生冲突位置在中国的东海，我们的 F-35 与中国的歼20接触发生的距离非常近，他从这次的交手给予中国的歼20给非常专业相当高的评价。他说，我们看到中国的歼20属于非常高端非常专业的飞行。巴赫最新的表态说，这不是一个纯粹的执行空中任务双方的擦枪走火，而是一个非常有建设性的，就是说中国的歼20要测试美国的 F-35 的作战能力，所以故意采取一次真正的对抗式的擦枪走火走进美国的 F-35， 瞧瞧它有多大的能耐。中国曾经报告，中国的歼20已经布置在中国的东海部分，所以它出行的概率相当的高。同时美国有大量的 F-35 布置在日本的美军部队，所以双方的擦枪走火是必然的。所以双方中美的战机在中国东海发生擦枪走火是非常有可能的，%是 99.99%。 只不过谁也没有想到这一天来得这么的快，
而且美国司令曾经发言，最近之前美国曾经在中国的东海折损了一架 F-35 战机。这次巴赫的发言并没有自吹自擂，肯定的是美国的 F-35 与这次歼20的交锋并不占到任何的好处，而且吃了不少苦头，所以给中国的歼20这么高的评价。所谓狭路相逢勇者胜，可见这次中国的歼20是具备了一定的实力了。在这次的三方的交锋，美国的 F-35 一个照面就被中国的歼20盯死了。在这次的交锋中，双方都没有开启双方的雷达，中国的歼20已经发现了美国 F-35 隐形战斗机的位置，而美国的 F-35 完全不知道已经被中国的歼20盯死了。这意味着美国的 F-35 被中国的歼20盯上了，根本就甩不掉。 F-35 对中国的歼20根本没有什么优势。中国的歼20属于最新的，是全世界五代隐形重型的战斗机，速度更快，航程更大。中国的歼20最高速度曾经达到2600公里之上，而美国的 F-35 它的最高速度只是在1800左右，所以之间的差距是相当的大。而且中国的歼20航程更大，美国的 F-35 它的速度一直是属于弱项。所以美国的 F-35 曾经有一个绰号叫做肥电，这不是吹出来的，所以美国的 F-35 根本没有发现到中国的歼20，一旦被中国的歼20死死的盯住，就完全甩不掉。这正如传闻中的乌龟被兔子盯到，乌龟怎么跑得过兔子呢？至于在这次的擦枪走火中，双方谁更占优势，没有具体的发言。在巴赫的发言中可以感受到他有一定的不服气，就是歼20完全控制了 F-35， 而 F-35 完全处于下风。为什么巴赫强调中国的歼20在执行空中任务呢？这就是证明了当时美国的 F-35 是吃了中国的歼20的亏，所以他就要再三的重复的声明，中国的歼20在执行空中任务，而美国的 F-35 并没有执行任何空中任务，所以会在机动性比较差，所以在机动性更占优势。他非常欣赏中国的歼20的空中指挥技术与歼20飞行员的素质。在体系化的作战之下，美国的 F-35 与中国的歼20面对面的时候，中国的歼20面对美国的 F-35 可以完全发动了先发制人，所谓先下手为强。中国的最新的预警机500先发现了美国 F-35 的踪迹，所以让中国的歼20收到信号，马上盯死于美国的 F-35 战斗机。而美国之中，美国的空中预警机必能够侦测到中国的隐形歼20的战斗机，所以可以发现双方的预警机都有超过一代的差距，就是说中国的500预警机是采用更高的科技，属于最新的科技，而美国的预警机属于上一代的科技，所以双方在空中执行的时候和指挥上有一定的差距，双方的落差已经差了一代，所以说在协同作战中发生了最大的作用。这个歼20的战斗是跟着中国的预警机500而的发挥的执行空中战斗以及空中任务。巴赫也是曾经赞赏中国的预警机500发挥了最大的功能，他说中国的战机的超远程对空的导弹得到中国的空警500的协助，这简直是如虎添翼，如何打上这种杀伤链是我非常感兴趣的问题。这显然在预警中，中国的空中预警机500与中国的歼20已经采用了协同作战的模式，这为中国的歼20产生了如虎添翼的功能，提供识别服务以及分配目标，
所以我们不妨猜测中国的歼20与美国的 F-35 在这次的擦枪走火之中，美国的 F-35 根本没有发现中国的歼20，而歼20已经死死地盯住了美国的 F-35，已经咬住了 F-35 的尾巴，让它跑不掉。很有可能是中国的预警机500很快地发现了美国的 F-35， 而把目标位置发配给中国的歼20。中国的歼20迅速地做出反应，所以美国非常为这次的交火感到非常的紧张，因为中国的歼20在得到目标之后，它完全可以通过远距离的发动主动雷达制导的空中的霹雳15的空对空的导弹制敌于千里之外，美国的 N-35 战机会马上挂掉。歼20的隐形战空机的隐身功能，目标的探测能力，中国的预警500的探测能力，以霹雳15的最大最深的空中远程的攻击空对空的导弹能力，简直可以让中国的空军成为全世界的武林门主，所以天下的武功唯快不破，所以中国的歼20可以称霸全世界的空中领域，赢在于美国的 F-35 隐身战斗机之上。这中国的最新的三位一体的协同网络作战平台让美国大吃一惊，怎么中国的作战指挥系统网络作战平台凌驾于美国之上？可以说中国的作战网络平台已经在最新的平台上属于更高的第三平台，而美国的作战平台是属于第二代上一代比较老旧的第二代的作战平台。这让中国的霹雳15的空对空的远程导弹发挥了最高的性能与攻击能力，三位一体的网络作战平台让中国的歼20发挥了最高的淋漓尽致的最大的水平。巴赫死咬住不放，说美国的 F-35 并不处于下风，不过从他的发言对话之中可以看出 F-35 已经吃了不少中国歼20的亏。当时美国的国防部长盖赫发现中国的歼20试飞的时候曾经夸言，哎呀，这不是什么东西，结果现在中国的歼20的研发已经超越了美国的 F-35， 真的是所谓练武不分先后，达者为师，这简直是对美国军方的侮辱。现在距离中国的歼20的首飞已经超过了11年，中国的歼20在技术层面与战术层面已经一路高歌，猛烈前进，从首装到列装已经批量生产化，达到了全世界的一曲下脚式的成型。以现在的局势来看，中国的空军就是对美国的空军摆了一个龙门阵，所以在这场鸿门宴中让美国的 F-35 吃了不少的亏。这就是说中国的歼20可以出现在中国的东海，它就可以出现在中国周边的任何一个区块之中，比如西藏公园、台海方面的等等的区域之中。所以曾经询问过解放军2021年逼近中国台湾的空域时候，有没有中国的空军曾经说出，次数非常的多，不止一次，中国的歼20曾经多次飞过台湾附近的空域，而且台西、台南的空域之中，来应付美国的特种部队的特种飞机，有可能是 F-35 等类的飞机，在海峡的南海的抵近侦察行动，显然是现在最实行的反制行动。而美国的 F-35 来台湾，谢谢大家收看这期的中美开战，美国的 F-35 对阵中国的歼20隐形战斗机在中国的东海部分，谢谢大家的收看，我们在下一期的中美开战第二集中再见，谢谢。
他的敌人。